好，我们讲到了现在在俄罗斯，他们在俄乌战当中有没有可能会增添很多的变数？原因是因为那一天大家听了普京突然的一个演讲之后，才发现昔日的战友呢，瓦格纳佣兵团呢，现在说兵变了，要进军俄罗斯，甚至还呛别挡路。好，这主要呢就是他们不满的是俄罗斯的防长肖伊古说呢，为什么我们打仗打到现在，很多东西要资源没有，要弹药没有，这样叫我们在前线怎么打仗？打不下去了，干脆直接反攻莫斯科。现在呢，这个罗斯托夫这一边呢，他们其实已经是占领了，然后呢说就要一路往前冲。距离莫斯科现在已经是到了一个大概500公里的地方。好，可是呢，我们就要讲这一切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为什么大家打了一个大问号呢？原因是现在来看看这个画面哈，这个画面呢是他们直接冲破了卡车的一个拦截警戒，在高速公路上头哦，一路北上，畅行无阻。然后呢，最后到莫斯科大概只差200公里，基本上好像没有什么的抵挡，或者是呢有其他的反制作业。虽然我们也看到了，说俄军呢，他们现在在莫斯科大概是高速公路上面也有增援。他们请了部队，看看这个画面，沙包啦，或者是呢，已经开始在有各式各样的布阵，甚至还挖战壕，说要透过这样子的一个方式来迎击。好，可是现在的这个要阻挡的画面，跟刚刚那个一路向北直接往上攻的画面，基本上没有什么可以对得起来的一个地方，所以你就会开始问，这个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讲到了瓦格纳军团，基本上他们的首领、他们的首脑就是这一位，叫做普里格金。其实呢，他是普京的好朋友。当年他是开了一个餐饮公司，结果呢，这个餐饮公司因为普京常常去那边办活动啦，甚至庆生都在这个地方，让他获得了普京大厨这样的一个称号。好，所以呢，两个人是很有交情的。事后呢，是因为他开始投资不同的东西，然后呢，也甚至还去做了一些网军等等的生意，开始有自己的瓦格纳军团。所以这一次呢，俄乌战它基本上是主力，但现在突然之间的叛变之后，这个普京就直接讲了，说呢，这样的行为就是在人民的背后捅一刀。先来听听他的原话。В том числе от внутреннего предательства. А то, с чем мы столкнулись, это именно предательство. Любая внутренняя смута – смертельная угроза для нашей государственности, для нас. От внутреннего предательства. А то, с чем мы столкнулись, это именно предательство. Любая внутренняя смута – смертельная угроза для нашей государственности, для нас, по России, по нашему народу. И наши действия по защите Отечества от такой угрозы будут жесткими. 好，很明确的，他说这样的一个行为呢，就是犯罪，而且是叛国很重的罪。对于他的昔日好兄弟普里格金则直接讲了，怎么会是叛罪？会是这个叛国呢？我们一直在为祖国奋斗，甚至现在也还在持续的战斗当中。但是因为两方呢，就是看起来已经闹僵了，已经打坏了原本的关系，所以呢，瓦格纳集团在圣彼得堡的总部办公室呢，也已经被突袭搜索了。那要如何来反制？现在呢，普京就找了也是他的好兄弟车臣领导人小卡德罗夫呢，说能不能来帮忙对抗？好，他现在讲了，我们一定会帮忙捍卫国格，一定会协助俄罗斯维护他们的统一，宣称已经派兵了。但是他说狼嘞，怎么都没有人没有，因为路上塞车了，所以我们还没有办法到前线那个地方去。不好意思我们连最远的大概700公里的这个地方都还没有到达。好，他们呢就讲了，这个瓦格纳一天呢就挺进大概有700公里，那怎么会同样的一个路程，好像车程这边走的会比较慢一点点呢？虽然他们现在已经拍了影片，讲说他们已经开始在执行任务了，好，但是呢，这一整连串的动作都会让很多人开始在思考，到底俄罗斯是
真的发生了内部问题，还是说这其实是一场戏？好，为什么？因为听说啦，在美国的莫斯科大使馆这边呢，有发出安全警报，但是对于先前这一整串的问题，甚至呢说瓦格纳军团他们这边的一个叛变等等的事情，好像知无所悉，并没有明确的掌握这一次兵变的情报。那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还是美国人真的没有认真呢？到目前为止呢，对于乌克兰来说，这可能就是一个大利多了。那乌克兰说呢，这只是刚刚开始而已。泽伦斯基甚至还讲啦，说你看看，普京在克里姆林宫时间越长，灾难就会越多。所以呢，现在俄罗斯的后院起火，他们就要大举反攻乌东。在第聂伯河这一带呢，他们其实持续的在直接大反攻，6个地区同步来出兵，希望把先前的这一些失土通通光复回来。那大家就在问了，说那所以之后呢？因为我们一觉醒来发现，又不打了，普里格金下令说，我们现在要回到乌克兰。据说是因为白俄总统卢卡申科有去斡旋，让他们决定要往后撤。那往后撤之后呢？就没了吗？还是后面还会有其他的剧码呢？对于乌克兰来说，每一步都非常谨慎才行，所以他们现在基本上是有跟丹麦这边来借了一个地方，说要开一个和平的秘密会议，传出苏利文是会出席的，而他们现在希望的是中方也能够参与。在这一场仗，谁最不想要让它结束？有人说应该是美国人吧，因为美国的资产管理巨头呢，现在讲了，说他们的员工出来爆料，俄乌冲突其实对他们的公司生意是大有好处的，因为整个国际粮食市场啊，就是上上下下、上冲下洗，物价都会受到这个影响。那这样子呢，对他们的生意来讲，基本上是有赚头的。讲的呢，就是贝莱德公司，基本上他曾经有参与过美国军火的制造等等，甚至呢，还有的员工现在在政府里头担任要职，有没有真的是这样的一个说法？那美国是希望这场仗能够停，还是希望持续打一个问号？但是回过头来请教介大使，您怎么样来看瓦格纳佣兵呢？本来说一天挺进700公里，突然之间班师回朝又不打了，到底怎么了？当然现在看起来这个一天的这个事实上一天这个动乱你要把它定义成什么样一个行动的话，看起来好像比较适合的是属于兵谏。兵谏这个其实在很多国家的历史上都发生的，就前线官兵觉得受到不公平的待遇，那他打着清君侧的这个旗号，那就要回到这个首都去找一个说法。所以可是这个事情很快就用政治的手段解决了。是，那因为事实上这个瓦格纳的这个头子普里格金他其实跟普丁的关系非常的深。对这个深的程度不亚于这个绍伊古还有就是现在的国防部长，还有现在的这个参谋总长拉阿西莫夫跟这个普丁的关系。所以就普丁的角度上，他就是多头在怎么样，在领导。那么用他们这种两股力量那么来相互的竞争。那因为领导本身他就是没有什么安全感他就怕这个所有的权力都交给一方的话，那尾大不掉，到时候这个甚至反而恃宠而骄。所以事实上，这个瓦格纳我看也是普丁一直在操控，可是这次他玩得太凶了。瓦格纳的这个普里格金他每天在那边骂人，在那边骂街，他从来没有骂过普丁。他这一次比较超越一点界限，就是说，事实上他认为就是说这一次俄罗斯出兵是一个错误。他不但没有消灭这个乌克兰的军队，反而让乌克兰的武力在各国的这个增援之下，反而越打越强。他说这个是一个失算。所以他的讲法是这样，可是这个已经我觉得第一个他的行动跟他的这个讲法已经超越了普丁可以容忍的界限，所以普丁是给他一个很强烈的讯号，意思就是说虽然我们这个是关系不一样那可是呢你这个行为就是一个怎么样，他很清楚的，他就给他定位为叛国的行为。我想普丁的态度
非常重要。这个对于这个普里格金来讲的话，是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参考的依据。所以呢，我觉得在同时，普丁第一个而且叫他的这个检察长开始用叛国罪要来追溯这个普里格金以后是，我想普里格金他已经要找退路了。那普丁又透过这个白俄罗斯的总统跟他在做这种一面给予强烈的谴责，一面摸头，就把这个事情很快就解决了。但是现在也有一个比较阴谋论说法，要请教副司令了。原因是因为大家开始在问，因为先前我们知道嘛，就是当俄罗斯在往前冲的时候，乌军基本上是一个比较守的状态，但现在呢，俄罗斯的后院起火了，所以乌克兰开始大举反攻。那大家就在问，有没有可能是引蛇出洞，是一场戏吗？您怎么样来看这些战略思考？我认为这个乌克兰的大反攻还是效果有限，它总共目前所收复的领土大概只有120平方公里，相当小。它失去了12万，120平方公里是1/1000了，那是太少了。那要持续观察。我认为它的春季大反攻没有效果，现在是夏季大反攻。我相信效果也有限，因为毕竟乌克兰来讲，打了1年4个多月，也是强弩之末，也是兵疲力尽。这个疲劳战跟消耗战对乌克兰来讲也损失蛮惨重的。那现在我们可以看到，这普里格军他这一次他是秦王，因为我认为普里格军秦王他有2个关键因素。第一大关键因素，我们知道这个瓦格纳佣兵瓦格纳佣兵是有25000人，他是有2个大部分组成。第一个是他的这个退伍的后备的军人。这些打过车臣战争，甚至还有少部分打过叙利亚战争，这些老兵这个骁勇善战，有战场经验，毕竟打过车臣，这个是没有问题的。第二个是杀人犯跟重刑犯，那杀人犯、重刑犯，他为了减刑你当半年的这个佣兵，你就刑期就抵免了，变成恢复自由之身，每个月还有10万块可以领，他蛮不错的，要上去。那杀人犯大家知道，杀人犯不怕死的，一个是骁勇善战的老兵，另外一个杀人犯不怕死。所以加入这个瓦格纳军团，瓦格纳军团很会打仗的。你看，我们刚刚看这个巴赫姆特，俄罗斯的军队打了8个月拿不下来，瓦格纳佣兵进去1个月把它拿下来了，让那个乌克兰吃足了苦头之后退。这个巴赫姆特只有41平方公里，你放在台北市来讲非常小，但是居然打了8个月了。你看看，当然乌克兰有犯了重兵在那边，一定要死守巴赫姆特，也让俄罗斯的军队吃了苦头。但是瓦格纳佣兵就一下去就把它拿下来了。所以瓦格纳佣兵他是有战功，但是没有报赏，功劳都归给国防部，归给俄罗斯的军队，没有归给瓦格纳佣兵，也没有钱，没有奖金，没有荣誉，被压抑。你今天想想看，今天瓦格纳佣兵普里格军他会怎么讲？我的战功都没有了，通通是归国防部，所以他今天不平则鸣是这样。第二个是俄罗斯的国防部长绍伊古，他当了13年的国防部长，但是他没读过军校。你看这一次打了这个乌克兰战争，打了荒腔走板，说要打4天就解决，打了1年4个月还拿不下，就变这个兵疲力尽，这个徒劳无功，整个战略思想、战略规划、作战构想跟全班概念全部错误，那怎么连补给线都搞不清楚？他这个绍伊古，你要知道，他国防部长是掌握这所有的一切，他没读过军校，他是水泥工出身，大学读的是建筑工程。他怎么样来指挥大军？没有专业，但是他是寡头，他寡头取代专业，那完蛋了。所以俄罗斯这打仗，乌克兰战打得荒腔走板，1年4个月，损兵折将，那当然都要勤王啊。而且他这一次的做瓦格纳的佣兵，希望俄罗斯火力支援，因为毕竟瓦格纳佣兵都是打城市战、巷战跟近战非常厉害。他分3个：特工队、火力队，然后另外侦察队，他是分3个来叫出进攻，非常有他的一个战法。结果一打，那火力也打到自己人，他的目标方位跟目标距离告诉了俄罗斯军，俄罗斯火炮一打搞错，打到自己，然后作战吸行量要给瓦格纳佣兵也不够。我们知道乌克兰军队的士兵每一个人是350发子弹的吸行量，你给瓦格纳佣兵只200发，那怎么够呢？他火力比你还强，你200发一下用光，他350发嘞，是这样子。换句话说，今天瓦格纳的他今天这个战功有战功，没有嘉奖。然后绍伊古呢，只有寡头的这方面的政治专业，没有军事背景的专业，所以指挥的荒腔走板。他因为这2边，他今天叫秦王。那有人讲是政变啊或什么，我认为他们已经落幕了。但是我认为乌克兰想要在一个夏季大反攻，我认为还要值得观察。我认为就短期来看，效果还是有限。是，来斌哥。
其实这到底是哪一出，我真的是有点看不懂。我不知道他们到底在干嘛，太快了，因为太诡异了。而且我说真的，瓦格纳军团人数不少，25000人，25000人一天可以走700公里，这是什么概念？你沿途完全没有任何阻挡。对，那这个看起来是俄罗斯很多军队根本开放就直接让他通过，根本彼此之间没有交战，没有任何抵抗，不然的话怎么可能让他直接一天之内走700公里？所以这到底是一个真正的兵谏行动吗？勤王行动吗？还是什么样的一个行动？我真的是有点看不懂。然后虽然俄军有去挖战壕啊，去挖做一些阵地啊，然后那个普里格金也宣称他们击落了那个俄军的直升机啊，可是完全没有任何画面，这个就很奇怪。然后突然之间卢卡申科出来做个和事佬，讲一讲，普里格金就直接说，那我不玩了，回家。然后他就跑到白俄罗斯去。对，你相信吗？因为大家都知道，你作为普丁的敌人，如果你没有弄死他的话，你接下来是下场是什么？你应该非常清楚。我想普里格金跟他是好朋友，应该非常清楚。他会觉得普丁就会这么轻轻松松放他走吗？假设他真的是叛变的话，所以我觉得这中间有太多诡异的事情。那可是问题是，如果你说是引蛇出洞，我也觉得很奇怪，为什么？因为显然在乌克兰前线作战的俄罗斯军队是不知道这件事情的。假设你们安排的是一个引蛇出洞的这样的一个轨迹，突然之间有人在后方政变，这是一个对士气非常大的影响的。对啊，搞不好整个军队就一下子整个垮掉了。能够这样玩的吗？这我也觉得不太可思议。所以到目前为止，这到底在演哪一出，我真的是看不太懂。我觉得非常非常奇怪。不过有点像是什么？有点像是绍伊古跟普里格金两个人在普丁面前争风吃醋。有点像是这种概念啊，就是普里格金可能以为说普丁对他的信任比较好，所以只要他这样做一个动作之后，是不是可以让绍伊古被换掉？可是显然普丁并没有这样做，所以到底在干嘛，真的搞不懂。但是不管怎么样，乌俄战场显然会继续下去。那看起来虽然乌军已经宣称了好几次的大反攻，可是每一次普丁说我们已经守住的时候，乌军就会讲我们反攻还没有开始。那请问一下，到底什么时候要开始？麻烦乌克兰告诉我们一个真正的答案吧。好，等等回来呢，我们则是要讲一讲，其实现在呢，对于国际间的局势，大家关心的是俄乌之外，也别忘了刚刚呢，在乌克兰希望能够好好的来谈一个和平，或是能够请各方来帮忙谈这个和平的时候，一直强调希望中方加入。中方现在国际间扮演什么样的角色？我们先进广告。好，我们刚刚讲了美中之间呢，现在其实在国际间大家都在看这势力的消长。哈，为什么？因为会影响到每一个人在为他自己国家利益来做抉择的时候，我该怎么做比较好？来看看现在呢，先前拜登不是我们讲了吗？说他竟然直接讲说习近平是独裁者这么一件事情，谢峰现在疑似反击了，直接呛他说中国实施全过网。人民民主不是挂在嘴巴上的，同时呢还用了一句俗语来讲说呢，十里不同音，百里不同俗嘛。就像你们有拉丁舞，我们有民族舞啊，就是一个不一样的事情，是不是大家各自尊重呢？好，现在呢，就连纽西兰的总理也说不同意，习近平不是独裁。希金斯怎么讲？他说中国的政府形式是中国人民自己的事情。然后你再来看看啊，有原因啦，因为他要去中方访问了，他是应李强的邀请呢，在今天访华，那为期5天的时间做正式访问，同时呢还会去天津参加第14届的夏季达沃斯论坛，而且这一回很明确的就直接讲会跟习近平会面，大家就会开始比啦。当时跟这个布林肯见面的时候，好像也是前大概1-2个小时我们才知道消息，现在是很直接告诉你我会跟习近平见面。其实呢，在纽西兰跟这个中国这几年来的交往，贸易量是非常大的哈，它每年出口大概是200亿美元的商品到中国，占出口市场的1/3，所以这一次来呢，基本上就是重点出口贸易，希望能够好好的把这件事情给做好。那跟着他一起去的就有29位的商界领袖，而且很有趣的是大家可以在网络上头晒那个晚宴的邀请函，说呢，
哎，你看看，我们都有接受到他们商务晚宴的一个邀请，这里头最有名的 Kiwi 嘛 ，Kiwi Fruit 对不对？然后还有他们的纽西兰航空以及水等等。那很显然的就是北京方面对于这一团基本上也是非常重视的。而另一个调查是什么？另一个调查是比较有趣的。先前呢，他们好像对于中方来说会有一些反中或者是反华等等的影响。结果呢，现在说对于把中国视为敌人或者是威胁的纽西兰人，比去年呢要减少了，过往是58%，现在只剩下37%而已。所以这个社会氛围开始有在改变。而这一回呢，其实不只是纽西兰。澳洲总理才想去，艾巴尼斯讲多少次了？好，现在说呢，正在安排，希望到中国来做访问。不过同时，他们也非常关切被北京给关押的澳洲记者，想要能够理解一下现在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状况。而他们有一个洛伊民调就讲啦，大多数的澳洲人是乐见澳中关系解冻的。但是心中对于习近平仍旧是不信任的，信任度只有11%而已，确实是比较低。可是你看看82%是把它视为主要的经济伙伴。好在这样子的一个关系氛围确实在转变，但是回得到过往那个很好的时期吗？大家打个大问号。美中之间的现在的一个状态则是，叶伦还是希望跟中方合作应对全球挑战，但是在众院的部分持续点名中国电商是不是呢？有要闪关税，有要躲审查，好，包括了我们先讲了，有可能会对于一个零售电商 Shein 来出手嘛，所以现在大家也开始希望电商能够自己活下来，但要怎么活下来？可是美国的出手也没有暂停，包括说呢，他们起诉了4家的大陆企业，说跟毒品有关。德州这边甚至要禁止大陆学生来念公立学校，等于说啦，现在是已经开始对民企已经有实际的动作了。大陆的学者，北大的学者就直接讲了，说美国啊，看起来好像你可以打压中国的企业，但是要注意，你打压的是一个一个的企业，你无法打压的则是中国群体的产业。这句话背后要如何来思考？回过头来，我们要请教介大使怎么样来看谢峰这一回，应该就是反击了，直接就讲十里不同音，百里不同俗，各自尊重吧。对对对，因为其实政治制度的好与坏要看它的结果啦。就是说它能够就跟一个这个机器啊，它能够是好机器还是坏机器啊？它那个生产的效率如何？它一个月，它比如说它1小时能够产出多少产品，然后呢，它的良率有多少？政治制度也是一样嘛。那其实中国大陆现在对自己的政治制度是越来越有自信。习近平讲的4个自信里面有一个就是制度自信。大陆现在一般的民间对自己的制度也很有自信。为什么？因为45年的改革开放事实上中国大陆事实上交出一个让很多欧美的这些学者都认为是人类社会奇迹的一个成绩单。他很快的把这个国家脱贫致富，而且呢建设的非常现代化。你今天去中国大陆，你会发觉它的都是最新的这种基础建设，不管公路也好啦，还有就是说这些高速铁路啊，还有各个港口机场啊，大概现在欧洲国家包括美国都无法跟中国大陆比。你今天美国人常常自己在笑自己说，我们纽约那几个机场去看了以后一片残破，那你如果到了你到了上海的机场，到了北京的大兴的话，你会觉得是21世纪的。那美国是停留在20世纪可能的上半叶的所以这个就变成中国大陆现在对自己的这个制度的自信是非常强的。那美国虽然过去曾经是执世界之牛耳，但是现在问题很多。那很多大家就觉得就是说它可能是制度的问题它的制度问题。所以呢，就变成就是说，你看好的一些城市，像旧金山现在这个城市，这个尤其它这个闹区的部分那些店都关门了，满街都是这些吸毒的然后无家可归的在街上搭帐篷在大街上随便这个大小便的所以就变成人家会怀疑说，你美国自己都搞不好了，你还管别人比你好还是比你坏？
对不对？中国大陆是有硬的这个成绩拿出来，你美国的成绩又怎么样呢？你可以吃祖宗的饭，美国可以说啊，你过去以前的美国很强，20世纪以来你就是最强，那到21世纪，它制度变成是一个怎么样，跟不上发展，然后呢，制度的一些弱点、缺点也都显现出来了。所以这个时候谢峰讲这个话是有底气的，因为这个事实上两个不同的体制在竞争的时候啊，那实际的成绩是一个很明显的。那所以呢，我觉得就是说，中国大陆会对美国越来越无法只容忍就是说或者接受美国对中国大陆这个政治制度的指指点点。过去中国大陆是要跟美国学习啊，所以那个时候你美国人他是虚心跟你讨论。就现在中国大陆表现都比美国好的时候，你怎么样中国大陆接受？说你美国人跟我说教，你自己都搞不好，你还来跟我说教，我做的都比你好。所以现在这个心态从事实的转变造成心态的转变了。是，确实了在这有的时候就是时事的一些转变，会造成一些社会舆情的转变。比如纽澳之前我们都知道跟美方这边好像比较好，但是慈玲怎么样来看？原因是因为这一回当这个希金斯他率团要去中国访问的时候，发现商界的人是商界的人他们开始争相晒晚宴邀请函，这就是一个比较有趣的一件事情了。来，司令怎么看？对，我们可以知道这个纽西兰是个农业国家，但是跟中国大陆它有200多亿美元的这个贸易额，而且纽西兰它是出超，它的对中国大陆的贸易顺差每一年要赚就是每一年要赚中国大陆60亿美元。但是纽西兰人口不多纽西兰很大，有南岛、北岛，奥克兰是它的首都，我们知道，但是它的人口只有500多万500多万，它也够赚60亿美元的贸易顺差。对他来讲，按照比例原则来看是蛮大的。那换句话说，纽西兰对中国大陆是贸易的依赖就很重了。那是这个样子。那纽西兰旁边的时候，在纽西兰的西边是澳大利亚，澳大利亚也是做一些经济上的考量，因为澳大利亚我们知道，因为前阵子澳大利亚跟中国大陆有一些在外交上跟经济上有一些举务，所以中国大陆拒绝了纽西兰的这个龙虾，还有葡萄酒、红酒，还包括牛肉，还包括这些矿产。但是不要忘了，它两个都有相互的需要，因为比如说中国大陆跟澳大利亚，澳大利亚的所有的贸易额对中国大陆是占28%，28%是占第一的双方。美国加上韩国加上日本跟纽西兰跟澳大利亚的经济的贸易额也只不过加起来3个国家加起来跟中国大陆一样多，而且澳大利亚、澳洲也是享受了最大的贸易顺差，是中国大陆，那也是中国在赚钱。当然，中国大陆也有相应需要，它需要它的牛肉，需要它的，尤其是煤矿还有铁矿。中国大陆所有的铁矿，因为我们在盖房子都要钢筋啊，都要高楼大厦都要钢筋啊，65%全部是从澳大利亚进口的铁砂矿，因为澳大利亚铁砂矿品质非常好，还有澳大利亚的煤矿也非常棒。煤矿最好的煤矿品质最好的一个是澳大利亚，另外一个是北韩，北韩的煤矿的纯度非常高，是它这个发电量效果非常好。那这样子的话，换句话说，这个澳大利亚也好，纽西兰也好，他们最大的贸易对象都是中国大陆。所以你看，他的总理都要向大陆去访问，能够在这个贸易上，然后相往，能够解决民生，能够提升经济，对他国家来讲，这是他的国家的建设之母嘛，国力之母在经济，是他一定会回到经济面。好，请教一下明哥怎么看？我觉得拜登其实孩子气还蛮重。有人说年纪越大的人看起来会返老还童，搞不好拜登现在正处于这个阶段。因为你千辛万苦的派了布林肯跑去北京跟习近平好不容易见到面了，你的目的不就是为了要缓和跟中国大陆之间的关系吗？然后结果布林肯去完之后，你随便就这样去批评习近平，那不是把你过去这么久的外交努力全部前功尽弃了吗？我不知道这样做法到底是什么，非常奇怪。那对美国来讲，独不独裁或是民不民主很重要吗？从来也不重要。那老实讲，沙特阿拉伯是不是他是国王然后他也是独裁者啊？那美国有这样批评过他吗？有批评过他的制度问题吗？从来没有。为什么？因为过去沙特阿拉伯是他的朋友。那伊朗现在跟美国敌对，可是过去伊朗跟美国是好朋友的时候，那个时候他们是国王制，巴拉维国王跟美国好的要命，那也是个独裁者啊。那美国有在乎过这件事吗？没有。所以什么民主自由都只是美国拿来去攻击敌人的借口而已，根本就不是重点。美国从来没在乎这些东西。而且顺便跟大家讲，欧洲人向来认为美国不算民主国家，
欧洲人认为美国的民主是很有问题的民主。那问题是，这个世界上每一个人都瞧不起别人的制度，所以这也是很正常的事情。那但是呢，美国现在其实我老实讲，现在第一个，中美早就已经进入了冷战时期。那第二个，美国其实现在就是准备恢复排华。昨天最大条的消息从下午发展到了晚上，想不到一早起来，一切好像已经尘埃落定的事情，那就是俄罗斯政军变的这个消息。当时呢，所谓丧尸部队千里奔袭，要攻到俄罗斯首都，要来打到莫斯科去的这个消息，昨天让大家彻夜都在关注到底怎么做到的。当时向北推进700公里，距俄罗斯只剩200公里，这个距离开始是从罗斯托夫这个地点开始进逼之后，连串的拿下了几个主要的军事基地之后，直接距离莫斯科已经非常近了，几乎200公里。这样的距离跟速度是表示他连夜在奔袭当中，而这位瓦格纳的首脑普里格金更是大家津津乐道。这个人实在很特别，他最倚重的被俄罗斯攻乌克兰的期间是最被倚重的瓦格纳集团。这个突发生叛变的时候，一早起来，居然现在又已经达成了协议，其中呢占领的罗斯托夫俄罗斯的南部军区司令部其实是已经占据了非常关键的影响力，甚至可以直接往第12总局的附近这里来迈进。其中列管的核武库代号这个有375 Object 这个地方有可能会夺下来换取谈判筹码，所以大家就很关注他如果把核武的相关基地都拿下来，还有几个重要的军事基地拿下来之后，进逼莫斯科会变成一个什么样的逼宫的状态吗？但是呢，想不到一个晚上过去之后，突然间莫斯科惊险就逃过了血洗的过程，因为瓦格纳的首脑突然宣布，我们停止挺进撤退，回去乌克兰继续打仗。发生什么事？这其中原因有一些什么样的秘辛吗？当然，目前媒体报道出来都是说，由白俄罗斯的总统卢卡申科居中来做斡旋，几个小时之内介入斡旋，让白俄罗斯做出了声明，说卢卡申科居中斡旋，向普京详细通报谈判结果，所以随即也表达对于白俄罗斯的同僚感谢，也让这个部队停止了攻击挺进结束了吗？协调完了吗？但瓦格纳对于普京这次威胁到底有多大？普京要担心的是什么？我们看到一个画面就知道，俄罗斯民众是欢迎的，所以说民心之所向是不是代表了这个所谓政权之所向？现在看到这些民众在现场，居然都是对瓦格纳这个当时准备要往莫斯科前进的部队表示欢迎，甚至还有这个给他送飞吻的女性妇女的这个画面在现场当中，代表什么意思呢？是不是代表普京在所谓的民心这一块民众的掌握，其实现在是产生了松动吗？甚至普京也立刻下令，他除了电视记者会宣称这个是叛变，立刻进行对首脑普里格金的抄家在圣彼得堡这个办公室就超出了40亿卢布，大概是14亿台币的现金。这个人真的是太神奇了，瓦格纳的兵变首脑普里格金这个人是从阶下囚变成了御厨，普京的御厨。刚开始看到标题都以为说是一个代名词而已，就他真的是个御厨。他曾经因为抢劫诈欺这些案子，在苏联的期间监狱里面蹲了9年。结果出狱之后去干嘛呢？他去路边卖热狗，摆摊子，摆完摊子之后很厉害，他就变成餐饮大亨了。后来甚至进一步成为一个皇家御厨的概念，帮克里姆林宫准备餐食那么有普京厨师、御厨之称。那么这4年来更是带枪经营，被形容他有一些武力的基础，所以在非洲中东开采油气钻石、黄金，赚了很多的这个后面的原金，那个金钱力量很大。那么甚至在瓦格纳在非洲有5000名的雇佣兵，这个数字的数量就好像美国驻非的6000名美军差不多一样多了。很离谱的是，他还可以借着拍电影《地狱尖兵》在当地办选美被形容是诋毁民主制度，鼓吹俄罗斯的威权制度等等了。所以呢，瓦格纳这次兵变突然就危机落幕，一夜之间不见了虽然是暂时解除了危机看起来也是对国防部长的不满，但是是不是也显得普京显
显的虚弱了呢？让人想起了过去1991年的819事件政变里头，代表的苏联后来没几个月就灭亡了。普京现在还在跟乌克兰打仗当中，乌克兰本来还想说，立刻要反击，想不到这个政变居然这么快速的结束。而这个事件当然引起了西方所有领袖的高度关注。兵变的消息，马上美国官员马上就开始动员了，把几个重要行程都取消，其中包括了美军参联主席密利取消去中东，国安顾问苏利文取消到丹麦，立刻都跟美国总统拜登一起来会商监控最新的发展。其中3美国情报官员很早就掌握了这个消息，除了向国会的8人帮这8个人通报之外，还预判可能发生什么状况，甚至普京有没有可能把西方行动当成武器呢？甚至攻击西方来转移方向目标，所以都成为他们研判的方向还有打给这个隔壁的包括普京打给白俄罗斯、伊朗、土耳其拜登打给谁？法德、英国的领导人，怕意外发生。但当然这件事情暂时落幕了，现在还有后续持续发展跟发酵。秦刚即将会见俄罗斯的副外长鲁登科，而兵变之后，乌克兰说是空欢喜一场，但很多专家都认为，这个兵变反而对于普京权力弱化有影响，说不定对乌军反攻有利吗？当然，还有乌克兰6月24号就要借着丹麦来进行一个和平的秘密会议，很多的铺陈。当这一次的政变之后，有没有可能发展是有利于接下来的和平谈判？因为普京这里的影响力视为呢？委员怎么看？昨天事情刚发生，我刚刚在友台大家说叛变，我看也不像，政变也不像，兵变也不像，比较像什么兵谏，中国古代那种兵谏就是皇帝，我看你不爽，我要你清君侧，对，比较像。为什么？你看这一次的兵变，奇怪，附近的警察、军人没有人动，民众夹道欢迎这个像游行队伍吧，真的，而且2万人走在那个马路上，绵延你问我们的舰长说，2万人走在一条马路上多长？没事，一直走过去。而且这个事件到今天为止俄罗斯的民间是把这个普里戈金当作英雄看待，哇，这个声势暴涨。这里面我们就要问说，为什么问题？为什么昨天判断说这是个政治现象为什么会这样判断？第一个。要问说他到底要什么，他到底哪一点不爽？我们发现说，我昨天发现他有几样不爽。第一个他是什么俄罗斯军品的供应大户，就是什么被服啦、军服之类的，不是军火供应大户。就前段时间这个绍伊古国防部长就找了他们的总统签了一个说要重新审计这些军品采购，你说他心里爽不爽？不爽。第二个，这个他说这个绍伊古要找到他们的普丁总统说要收编这个瓦格纳，价钱没开价钱就要收个瓦格纳，你少说要开个大价码吧？没有那他怎么对底下人交代？这个佣兵集团之所以有士气除了有什么一些精神象征以外，更重要的是什么？要有很丰厚的报酬，都没提就要收编签新的合同，他怎么交代？他无法交代那无法交代啦，他一定要抗议嘛。光这2则就足以造成他抗议的一个原因再来，从金钱的方式这样，从权力又有2点。前一段时间他有什么需要权力他竟然找国防部说，你现在不是在我的瓦格纳的军队旁边训练35万名的志愿兵的新招来的志愿兵，你们那个国防部很差，交给我训练，被打枪再来，俄罗斯的媒体开始有在报道说，他想要选下一任的俄罗斯总统。什么时候选总统？明年2024，因为俄罗斯的总统是6年1任，普丁是2018年，所以6年就是明年要选举，一直在说他可能要选总统，所以他有这些权力跟金钱的需要，他需要做一场让普丁也好，让他国防部长绍伊古怎么样很难下台，这是一场秀大秀。为什么大秀因为他是属于俄罗斯政坛的黄俄派。什么叫黄俄派？就希望恢复俄罗斯帝国光荣，叫黄俄派。现在是俄罗斯政坛的2/3的大多数，民间也超过60%的支持度。这些人分成不同党派，可能会结合他的旗下来挑战什么俄罗斯的政治秩序。这些人甚至主张用核子武器对付乌克兰。而且你看瓦格纳在打那个巴赫穆特的时候，相当的残忍，残忍到什么程度？不准投降，格杀勿论。所以乌军就傻眼了，还有那不准投降的事，
格杀，而且不换胡啊，已经狠到这种地步了。他们指控国防部长绍伊古太过于温和，绍伊古可能也是普丁用他的原因之一啊。他是蒙古人，爸爸是蒙古人哦，妈妈是乌克兰人哦。你说他叫他怎么像黄俄派那么样的狠啊？不太可能嘛。所以这个现象应该是一种政治现象。但是不管如何，今天他一起流亡到白俄罗斯哈，普里戈金已经获得政治上的庞大的资本了，全面的胜利啊！而且该给的钱哦，在昨天的谈判里面应该都给了。所以关键能够止息这场叛变的原因是，应该是拿到他想要的东西。那当然了，那当然。小舰长在看，其实这个夜奔的过程看起来是危急的，可是却有夹道的欢迎，也很高调，就真的像委员讲，就像一场秀。可是其实当时对于莫斯科的威胁是很大的嘛。的确是啊，那个接近莫斯科东南方大概接近48公里的一座桥啊，因为它那个桥是可以移动的，其实已经被俄军啊整个移开来了，就是那个瓦格纳的部队没有办法使用这座桥。那我们来看啊，这个问题啊，其实我们应该这样讲，那个其实对于佣兵来讲，他的中心思想是什么？他的中心思想是钱。那也就是当然不是只有钱啊，还有各种利益啊。我们还记得他们当初谁打下的巴赫穆特，就是这些佣兵啊。所以这些佣兵在回返这个，就也不是回返兵谏那个那个莫斯科的过程当中，大家夹道欢迎。为什么？因为大家要欢迎他的主要原因是因为他们是节节胜利，而不是节节败退的。那是这样鼓励他们的。然后，但是呢，我们必须要讲啊，有多少人能够分别这个佣兵团跟俄军到底有什么不同？不一定很多哦。这也就是前一段时间国防部出了一个安全手册的时候，不是告诉我们解放军的福祉长成什么样子，国军长成什么样子，这是非常重要的。另外，我们讲说啊，作战的部队啊，除了这些资源之外，有个很中心的思想，你到底是为何而战，跟为谁而战啊？那当然，对于我们中华民国国军来讲，是为了国家生存发展而战，为百姓的福祉、安全福祉而战啊。这个是我们中华民国的。对于解放军来讲，解放军也有类似的说法。解放军为什么强调那个听党指挥，召之即来，然后那个来之即能战啊？而且这也是他们的中心思想，还记得吗？前一段时间不是有一个那个像那个脱口秀的演员拿了2只野狗来取笑这个作风优良、能打胜仗这件事，结果一个晚上被解放军直接发2则的新闻痛斥，然后这一个效果文化现在几乎都没有办法能够那个这就直接消失了。主要原因就是这样，你怎么可以打击一个国家的部队的中心思想呢？主要是我不管是兵谏还是叛变，那的确一个晚上就解决了。那西方世界很多人觉得失望，可惜。乌克兰也觉得，我本来可以乘胜，什么想要回击，但这个效应真的就此结束了吗？还是对于普京的政权来讲，会产生什么后续效应影响？第一个，就这件事情本身的效应来看，其实它反映了它有2个值得我们观察的地方。第一个就是说，这个瓦格纳集团呢，它居然能在这么快速度能够推进到距离莫斯科呢，非常近的这个距离。那这个其实就反映了什么呢？反映其实俄罗斯的内部是非常，俄军其实是非常的虚弱的啊，俄军非常的这个内部其实对于这个所谓的保卫普丁也好，或甚至是对乌克兰的战争这件事情也好，它其实是想法不是那么坚定的。所以才给瓦格纳集团呢可以趁虚而入，可以那么快的推进到这个莫斯科的近郊。因为瓦格纳集团现在在这一波进攻之前，他已经占据了这个俄罗斯南端，这个等于是对乌克兰发动战争的这个军事指挥中心。那他在这个基础上继续向莫斯科推进，那这么快能够影响，当然就表示说这个俄罗斯的部队本身呢。因为当然大家知道瓦格纳，就像刚才蔡委员所讲，瓦格纳其实他本身也是所谓的民族主义的号召者啊，就是他这个瓦格纳集团的这个领袖，他本身也是
这个民族主义的号召者，所以他在俄罗斯本身，他是不断的去宣传说，这俄罗斯的国防部是错误的，俄罗斯的这个部队打仗的这个战略是错误的。那他认为这场战争的很多的做法是有问题的，所以这反映了俄罗斯本身内部的一个问题。第二个就是他用了这个 Telegram 这个 channel。所以这个 Telegram 这 channel 呢，其实就有效的去让瓦格纳的这种宣传呢，可以影响到俄罗斯的部队。这两件事情，从西方国家来看，他认为他们有一些人认为说，这个看到了俄罗斯内部一个潜在的很大的一个脆弱性。好，那么我觉得比较有趣就是，在这个同时呢，俄罗斯的副外长到了北京去见了秦刚。为什么会有这个见面呢？其实我注意到，其实大陆的新闻发布是比较晚的。大概环球是在1个小时以前发布的讯息，那大陆的这个外交部是在3点46的时候发布了这个讯息。可是呢，在阿拉伯卫星电视台在2个多小时以前已经都先发布了，所以它的消息来源可能是来自俄罗斯。那这就是表示什么？其实俄罗斯有意去展现说，他跟中国大陆是保持密切的沟通，所以中国大陆未来会继续支持普丁。那普丁的这个国际的支持也好，内部的权力结构也好，都是非常稳定的。当然，这个其实也反映了第一个，普丁本身其实是心虚的；第二个，普丁是非常非常需要中国大陆的支持。普京真的很忙在这样的时间点，居然还发布9月3号为反日本军国主义的战争胜利纪念日，很忙这个时候还要去打一下日本。我们先看看这个潜舰议题相关话题延烧下来。当然，泰坦号大家都在看，奇怪为什么5个人都花了这样750万台币这样的巨额去参加一个潜水艇去看遗骸铁达尼号的遗址的这个画面，结果最后可能应该都已经送了命了。那现在美加政府都说要去追究控告相关的厂商，那么其中被发现美军居然用900元这样价格的一个 S-Bus 游戏手把，不可思议这2天成为大家茶余饭后讨论的话题。S-Bus 手把就要操控这个潜舰其中118万的操纵杆被弃用用 Xbox 来使用，像打电动一样的让这些有钱人们下深海3800米去看铁达尼号的遗址。但是呢，其实美国海军有听到这个泰坦号的爆炸声等等，现在有很多各种阴谋论还在发酵当中。但无论如何，潜舰的战场在世界各国里面，强权国家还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话题。其中，反潜舰的经济场这个地点，其实泰坦号现在爆炸的剩下5片碎片嘛成为这个北大西洋这个战区，其实也是本来美军反潜舰的要地，防苏联潜舰到了美国海岸的一个重要的重镇之地，所以也引起了很多的效应在当中。那么甚至军事的联想也有一些阴谋论在里面。那么普京刚刚讲到，为什么这种是在忙的时候，忙了国内政变的时候，还要为反日本军国主义签署这个新法令，到底干嘛呢？那么是不是为了说，相关的区域平衡要把跟中国的连结，刚刚讲秦刚跟中国这里的关系更加的紧密连结，来对抗美日韩这样的联盟呢？甚至所谓的解放军龙宫潜舰基地大陆的海军潜舰第1基地被称为龙宫，这个位置就在青岛大港这样的位置，是解放军北部战区非常重要的潜艇部队。现在美国担心，对于中国的潜舰技术一直在赶上来的时候，速度有多快呢？那么包括了大陆的094核舰潜舰跟中国的096这个潜舰呢，现在被美国来形容说，为了加强核震慑的能力，该领域已经缩小了跟美国数十年的差距，正在追上来当中，以至于在五眼联盟的部分现在纽西兰总理最新消息发布出来，他也准备要应邀李强的邀请，礼拜天他就要访华了所以五眼联盟只剩下杜鲁道加拿大总理还不跟中国交往，跟美国站在一起。而美国要不要跟中国交往吗？当然也是要的除了这个布林肯刚刚访完之后，现在接下来叶伦是不是也要去访问呢？但联准会升息的消息还是在温水煮青蛙当中所以国内有很多的合作事项，还是希望跟中国走在一起。
而大陆的国务院副总理刘鹤退休了之后呢，其实还参与很多涉美经济会议哦，包括了基尔世界经济研究所说哦，他还是在传递讯息，是中国首要任务要做经济发展。所以，身为习近平最信任的心腹之一，现在呢，2020到美国去跟川普签署的中美贸易战第一阶段协议，现在还在扮演一些角色，可能也会是接下来美中沟通的一个穿针引线的角色。委员，泰坦号不是第一次下去，对啊，它下去好几次，这一次出了事，所以真的值得研究探讨一下，到底哪一环出问题。你如果说原先设计有问题，应该第一次下去就挂掉了，怎么下了好几次以后，这一次才出事啊？所以虽然说外面讲的原因很多啦，什么游戏机手把啦，什么东西啊，哦，但是我想这个真的是值得探讨啊，是不是？这个海域的确就相对敏感，不，它也借下去过好几次啦，所以。真的不知道什么原因，可能是材料有问题啦，或者什么加油。因为有时候一个东西啊下去压力已经连续好几次了，就可能有一些材料疲劳的问题啊。我们不确定啊，要有科学证据才能说。不过美国在里面有些声纳的系统啊，很先进啊，这个是可喜可贺，表示美国在保卫自己的时候，这个声纳做得很好。那可不可以拿一套到台湾来啊？这个卖给我们这个嘛，不要卖给我们那个舰长每次都批评那东西啊，好的东西要跟好朋友分享。那如果说你不能让我们台湾是好朋友，老是卖那些有的没有给我们呢，实在是不实际。我们台湾最怕说，有解放军的潜水艇在我们东岸潜伏啊，你就卖给我们这个嘛，再来这个，普丁干嘛去签9月3号？我实在有点莫名其妙哈，因为他已经有个5月9号的复国纪念日，这是德国法西斯投降了，现在要搞日本的法西斯用9月3号。9月3号是我们中华民国把9月3号定为军人节，庆祝日本人投降。可日本人投降的日子不是9月3号，是9月2号。当时国民政府不知道哪一根筋拉错线，改成9月3号。人家韩国都定8月15号，日本天皇投降的那一天8月才有意义嘛？那怎么会签投降文件的隔天定为这个纪念日哦？那普丁也跟着定9月3号，而且他国内正忙的时候签署的法案，他还很无聊，是在警告说不要妄动嘛？对，我觉得他实在很无聊，赶快把那个普里戈金要的钱赶快给人家，比较实际啊所以这个我同意摩根大通的说法，美国经济其实我很担心，因为它利息倒挂已经很长一段时间了。一般来讲，利息倒挂在1年半以后会发生经济严重衰退。过去差不多有将近个15次里面呢，利息倒挂有10次发生经济严重衰退。那这一次倒挂时间都拖那么久，衰退程度可能更严重，或者更难避免所以我看耶伦呢急得不得了他已经公开撂话，要跟中国脱钩啊，是很危险的啊，要卖中国1000亿的这个联邦政府公债，他要访问中国，就是想办法去安定这个整个金融的跟那个经济的局势啊。不过还是谁，这个纽西兰的新总理眼光灵巧人家说，哎呦，这拜登说，哎呀，这个习近平是独裁者，他马上说不是，因为他马上要去北京访问，所以他光这样站出来说，跟拜登采取不同的说法，到北京访问就可能获得非常好的报酬跟很好的待遇所以有时候政治人物脑筋灵不灵光很重要啊。这个刘鹤如果真的还在执掌经济，而且确定中国大陆目前是以经济为整个国家的发展的主轴的话，这个对台海的这个和平是有帮助。那我要奉劝台湾的主战者主政者要听听 AIT 处长的话，避战是领导人的基本责任想检讨自己有没有去中国化去得太离谱，去到可能爆发战争，要不要检讨自己台独进程表推了有点过度了，尤其赖清德最近又要讲的什么民主啊、专制啊，讲的有的没有，哎呀，算了吧，清德兄少说2句保保台湾平安吧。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回来，从泰坦号当然是民间的潜舰引发出来，对于军事潜舰在各国的部署里面一些关注，怎么看？现在有一种说法，就是美国的核动力航空母舰，它的
它的操纵现在也开始使用类似 Xbox 的这种那个摇杆啊，但是事实上，需不需要如此？需要啊，为什么？因为这个东西啊叫做商用现货，我就用商用现货就好了。那因为我要去研发一套系统啊，而且只有少数的部队在使用的话，那个价格非常的高昂。那你说使用900块就可以搞定的，真的啊？一个潜舰它一定不是这么简单呐、但是呢，它一定有一些军规的要求了。那但是我们必须要这样子讲啊，那个有关于解放军啊，解放军刚刚主持人已经谈过，在北边是龙宫基地，那在南边呢？南边是在三亚的亚龙湾潜舰基地啊。那事实上，中国很喜欢用龙的这一个代表啊。那刚刚蔡委员有特别提到说，我们到底是不是美国的好朋友啊？他应该卖我们最新式的这种阵列嘛，对不对？还记得吗？已故的李敖啊，当初就有讲过，我们是美国的好朋友吗？我们不但要帮人看门，还要自己买骨头啊！还记得吗？李敖就是这么说的。小动物又受伤了。对，那我们这样讲其实那你刚刚一定有很多观众的想法是，那在东部战区呢？东部战区它不需要用这个所谓核动力潜舰，它用的传统动力就可以了。那也就是柴电潜舰嘛，柴电潜舰其实也就在杭州湾附近、舟山岛附近的大蟹岛跟象山港这2个基地而已。那接下来呢，只剩时间不多我要赶快讲一个很重要的东西。那个其实我们讲这个阵列啊，解放军有没有在我们台湾附近布放这种阵列？答案是有的啊。为什么？我们先讲这又是一篇论文，这是2020年的论文，讲的这篇论文就是谈到说，他们实际上是在西沙群岛有很多的这一种，我们讲到潜标，他们叫做潜标，其实就是一种深标。那布放在哪里呢？我要把这位置列举出来，这不是小舰长自己编出来的一篇文章，这是中国的那个科学院它的院刊，看到没有？这个有画圈圈的地方，这一个就是在台湾的东部海域，它在哪一年布放的呢？它在2014年就已经布放，我们有找到过吗？好像没有。好，显然是还有很大的距离，在于双方在武器上面还有侦测上面的需求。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欢迎回来 ，TVB 新闻大白话。再看到美国，接下来当然除了俄罗斯最近的军政变受到了关注之外，跟中国的合作其实也很积极啊。现在叶伦基本上变成美国鸽派的代表了哦。那他最近有一些有趣的发言，比如像他说，美国跟中国大陆合作是非常重要的。比如像他这一次跟这个李强同时出席在巴黎的这个全球这个关于这个关于这个促进发展的这个所谓金融的这个研讨会，在这样子一个大的峰会，应该金融峰会啦，因为这个峰会主要就是说大家怎么样用财务金融的工具去协助第三世界国家来对抗气候变迁。那么叶伦居然说了一句话，说什么呢？他说他很高兴跟中国大陆的这个总理共同分享这个舞台所以这个很有象征性的意涵。很有学问的一句话。对，那当然他最近另外一个发言，我觉得也很有趣，是讲什么呢？他讲说美国的这个美元在全球这个作为储备货币的这个地位呢是不会变的，但是它的份额会下降，这是必然会下降。